帝王蟹11斤8两。这个太厉害了，那就开始吧。哇，几点柠檬？哇，春季富贵虾，嗯，对，每只虾里面都是有膏的。椒盐小鲍鱼，嗯，美极大花虾小鳗肉，美极大花虾。哇塞！嗯，太美味了。嘉哥，哎这次呀，帝王蟹11斤8两。这个太厉害了，那就开始吧。你看啊，等会儿虾肯定走不差。蟹腿，超大蟹肉。嗯。